像小狗一样在你姐身体里，你知道你对你姐造成了多么大的伤害吗？算什么男人你？我姐都没说我，你凭什么说我？凭我是你姐夫。我没有你这样的狗姐夫。我也没有这个狗舅子。哼啊！你像条哈巴狗一样赖在我姐身边不走，你不是狗谁是狗？你就像一条赖皮狗一样赖在你姐身体里。我住了。你是狗，你是狗，你是狗，你才是狗的，你才是狗，你才是狗，狗狗谁呀、啊？干嘛？啊，那个管家说白琉璃来了。等着。哎，狗，你才是狗，赖皮狗，哈巴狗，白琉璃。放手！谁吐舌头谁是狗。